今天这个小家伙又不精神了，给他打奶喂奶了，他还吐奶，肚囊里被他吐的剩一点奶了，所以没办法，只能尝试一下用这个蛋小米喂一下，看他还吐不吐了，要不然估计这小家伙都活不了。别动，别动，别动，别动！他这个嘴巴这个样子真的是太难喂了。他只要不吐出来的话都好说，你像今天给他喂奶的就一直吐，他只要不吐的话就还好说。你看今天给他打了几针筒的奶，他吐出来2/3，就差一点都没吐出来，真是太麻烦了。他如果一直吐奶的，肯定就很难养活了，就真喂小米的话也很难喂。你看他也一直挣扎，挺难受的。但是好在喂下去他不吐出来就好，主要就怕他吐出来。喂奶粉呢，他就一直吐，先给他少喂一点。尝试一下吧，现在再给他打点奶，看他还会吐不吐了。只要不吐就好说，尽量就轻轻的打，打得太快了，他一下就吐出来了。这个奶粉现在弄得也很浓稠，害怕他吐奶。还好没吐，吃的饱多了。上午喂的时候他就吃一点点，吐出来很多，现在都好多了。